所以我不要给主播打电话呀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 狼干的，狼干的。只有傻瓜才会会容易。哎呀，坏了。 哎，完了，这不是裂了吗？无处可藏。哎，别火，他一个低啊！哎，他低了，他低了，快走啊，各位！ 哎，这阵容是不是有点相似啊？石头王，看着还行。我从不妥协。哼，三一再礼物。 天津爵士还差点装傻。这把刀是我的最爱。游走于刀尖之上。 算了吧，算了吧。不知道这个打野有没有闪，他没跟我说。
下了吗？不要妨碍我。哎呀，这把说出来不是很好打。主要我们控制有点少，一会儿卡特谁能限制啊？这个出装的卡特就是出一些 AD， 然后出一些肉的，属于是一个战士卡特。我们要阵容控制比较少的话，他一会儿转起来可能有点限制不了，得有一些很多控制，他一转就给他控住。给了给了，都已经打完了就别打了。哎，这个大是干嘛的？也行也行，哎，还没杀掉。无处可藏，全是技能。抱车兵回家 ，OK。哎呦，说实话不赚不赚，卡特拿人头啊！兄弟哥几个别打了，他们活不长了。这整体打下来。我准备要回家了，先不要打。你的苦衷对我来说毫无。一会儿得看一下打团要怎么处理了啊，这打团就很关键了。不过对面开团的和收割的有点多，卡特收完刷新技能，博弈哥杀完变身，哎呦，不得了。盲王五秒真男人，卡莎一会儿有个隐身加中亚，机器人就不用说了。子哥和我这把要很肥，一个大招要把他们打得招架不住那种。
藏。哇，差一点，怎么每次都跟他撞到一起啊？这不我想要的是他在草里回城啥的，结果他每次都正好跟我贴脸，愚忠对我来说毫无意义，可惜。不过也不行，这不想了一下，打完之后我没闪，没大招，回到线上估计也要死。这里我这一套技能我就留来一会儿终结他的案子，看一下能不能行啊。享受哇，草 AD 两件套，搞我们这 AD 只点一整整一件啊！才会为荣誉而献身。哎，让盲王开 R 就行了，不是让死哥开 R 就行了呀！我哟，也行也行 ，OK， 收完了 ，nice。哎，还有个卡特啊！哇，好在好在他这波没死就好。大哥不是说了吗，无处可，我还好我观察到了，我操，那我干啥的呀，好提前，我一直在看你们的，这小地图它是不会亮红点的，但是我们只要视角切过去它会有一个红光。不要妨碍我，走呗，他应该不止一个人。他们活不长了。现在我的输出环境很差。好啊，这波强 CD 好，我从不妥协。
尖之上。这个给我，这个给我，大哥。拿龙可以吗？只有傻瓜才会为雄鹰而献身。快打快打快打，盾好像有点多是吧？这把主播已经看清了一切，你们知道，从选英雄的时候，可能有兄弟说主播这个出装是不是有点问题 ？CD 呢？终极猎人。他们活不长了。我这一看，我这紫哥刷野上单石头人必须六级以后下路软辅没有控制，无情猎手抓不到人，所以我带了个终极猎人。啊，确实也跟我们想的一样，这只有打团，只有打团啊，一点前中期的对线游走抓人的机会都没有。所以我现在的出装可以少出点 CD， 多出点伤害。又是一具阴沟里的尸体。只有傻瓜才会搞了个点人，不然我这波跟他可以跟他拼一波。哎呀，哥几个要干嘛呀？到底？对对对，哇，石头人他们处理不了，喜欢搞菜刀是吧？哇，悬空！哇，石头人这太笨了，这英雄怎么这样？对面还以为我的目标是那个什么什么谁呢？其实我的目标一直盯着卡特呢。你猜主播技能为什么一直不放？这个分段也是比较高啊，我们这把赢了都快800分了，760还是780呀？你的愚忠对我来说，所以主播比较专注啊，而且这把劣势开局，这把阵容说的太难了，你们知道吧？除了石头人不来，相当于零控制，我都不知道怎么打。然后前期我还抓不了人，我这人头都是这波拿的。我刚才这波打团之前好像就一个头还是两个头，这波拿了三个还行。
现在为什么都是 AD 卡特？他们都有点菜刀了。还敢来？不管你打残，你来干啥？来来来，小龙可以给，小龙可以给。这波不要让卡特过来，我们再打，我们先直接跟他打，要么就把我杀了，打，不然你过不去杀我队友。刚刚那个侠没大刀没闪现，就一点点血，他可以无视我去杀侠没问题，但是他会被我秒。算了，这样，我给一条无所谓。主要他们现在他出 AD 的话，这样就得让卡莎去出 AP， 不过也应该也可以啊。啊，全是 AD 卡特 ，AD 卡特，我说他不是很喜欢打，因为说是 AD 卡特，你可以把他当成一个战士。就是一个肉，主播还是喜欢跟刺客对打伤害啊，跟个肉打没什么意义。他们活不长了。傻瓜才会无语而现身，看看我的何等哦，兄弟，快跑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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，他没闪的。漫天飞雨，去呀、啊，哥几个！别一会儿打团随便赢，搞得对面能偷家了。阿塔，现在我们打团随便赢的，对面就一直是在想方设法的要偷家，你们知道吧？只要家不被偷就可以了，这把随便赢，因为他们现在有点半菜刀。我把 AD 杀了，那他们其他四个人就打不动这个石头人，石头人可以进去游龙。但如果一会儿能偷家的话，他们卡特和盲王应该会去一直偷，那就没有意思了。这盲王两把打那个石头人了，这不搬了，他搬的啥？他搬的武器吗？难道？有可能啊，应该是个老盲王，他有可能搬的是武器。不过刚才是下路三个人，但我这波闪现还在。刚才佛爷哥交闪收我了。卡特可能在我附近，开个草。
死。要不算了吧，兄弟。让他回去，然后我这边跟他们几个人打。哇，这石头人你要干嘛呀？石头人，你把 T 交了，那下步小龙咋办啊？没必要给自己压力这么大呀，这。雨中对我来说毫无意义。傻小子。直接拿龙，直接拿龙，直接去，兄弟，他们下路全带下路，他们没有战力了。对面现在没有一个站位，过来的时候已经打完了，应该。OK， 没事没事，直接打直接打直接打，打了大龙 buff 我回家了。他们现在要换一个下二塔。来来来来，并没有偷家，并没有偷家，直接一波了。Unstoppable。好，变羊。可以闪躲他啊！再回头一个 Q， 再一个 W， 走位就要蹲。Nice！ 哎，兄弟，没兵了。主播去找毛毛蛋，哈哈，是吗？加油，你是最棒的。Nice！ 拿下这一把，扶我们的团队，真潇洒。舒服了。